以我们中医里面来讲的话，因为我们有气有先天的元气，有一个叫做后天之气，后天之气就是胸中之气啦。所以一般在中医里面讲叫气虚。我们讲气短或是气滞的时候呢，就常常会叹气。那它有一个原因，就是说它常常在大脑缺氧啊。你大脑缺氧，你做事不专心的时候，有时候不小心走路就跌倒了。啊，或是你做事情不专心啊，被上司骂啊，你不是很倒霉啊？所以其实跟那个大脑缺氧，我想这一定有关系。那你会怎么样看这个？其实呢，我以前高一跟高二那2年很常叹气，是为什么？我会你傻。印象很清楚，高一跟高二。因为那一年呢，我跟大家讲，我非常的印象深刻，就是那一年我就是生了一个感冒很严重之后，感冒喝饮料，上呼吸道都没有事情之后，都一滴，就会这样子。然后你出现老咳、干咳，然后我原本以为我是什么肺部功能出问题还是什么，有去，那时候刚好 SARS 高一的时候，还好那时候 SARS 不叫笑脸，对，然后那时候我就去遍寻名医，想说到底行不行，我肺功能出问题，结果你知道其实最后的原因是什么？是胃食道逆流，爱小心了你会觉得这边的现在K，哎，会一直。一直咳，然后呢，吐大气这件代志呢，我就伴随而来有一个隐藏性的健康疑虑的是，你很常看人家叹气的时候，通常你不可能抬头挺胸啊，我要叹气，都是嘛，挑骨嘛，对，那所以呢，我觉得伴随着说你自己身体本身的不健康之外，你那吐大气的时候，你就会整个就是脊椎会容易歪掉啊、侧弯等等的。其实呢，你看起来就是随行，那有可能会好运呐。有道理耶，张老师，这听起来很合理耶。我们一直在追求喜气跟财气，运气，那有时候会有一个叫做酒气，包括我们的臭气跟怒气。那么有时候垂头丧气，有形就有灵。那么你一垂头丧气之后呢，这个磁场就会迎接一些死亡、败亡或衰的人在一起，物以类聚。所以我们要保持笑口常开、赞美、欢乐。就算你有不欢喜的事情，有时候就有运动啦，把这不好的气排出去，我觉得会开低走高，转祸为福。所以叹气是帮自己带来更不好的运气。有道理。可是我想问那个刘星说，这个是不是有一点心因性的偷大气？因为我记得我以前只要越紧张的时候，然后心情就是或者是越烦心、越焦虑的时候，就会觉得很闷然后想要就是吐个大气，然后来这个串解，然后我离开压力很大的工作环境，就再也没有这样子无意识的行为了耶。这没有错，因为以我们来讲，在精神科来看，最常见就是自律神经失调嘛，那就是过度换气。因为在我们紧张的时候，这是一个很自然的反应。我们必须要很快速的吸它，会过度换气，因为这如果在火灾现场，我们要逃出去，这就是一个正常的情况，赶快吸，赶快吐，赶快出去。但是我们坐在这个地方，不是在火灾现场，但心情是一样的，一样糟糕的，所以身体会很公平的看待这件事情。所以其实真的偷大气，那个财神会远离，这个算是专家认证了啦，尽量不要这样子。这个偷大气叫怎么呢？叹气，对，或像有一些患者他跟你说他你听他平常会这样医生讲没几句话叹气，我一定会问他一个问题：你平常晚上睡觉的时候是不是都喜欢这样枕着睡？基本上这一类人都是喜欢这样睡，因为他平常都是这样温故，胸口打不开，所以他平常这样睡觉的时候他会呼吸不顺畅，他喜欢手放在头部上，以为这样叫高枕无忧，但其实有这种症状的人一般都是胸廓打不开，会有像胃食道逆流或慢性咳嗽的原因。